我来说，谁说家里不缺钱？我们只是没告诉你，怕你跟着着急。别的不说了，就说你弟，马上就大学毕业了，我跟你爸已经商量好了，我们打算一次性付款给他买一个婚房备着。我们才不像石磊他妈呢，真干得出啊！居然让自己儿子背债，妈。 那你用嫁女儿的钱给你儿子买婚房，这话你就说得出来了是吗？姐，你别说我呀，又不是我想要的，是妈非得给我。你给我闭嘴！从小到大什么好处你都占尽了，你还口口声声是妈第一的要给你是吗？我现在我要结婚了，还得榨干我的剩余价值给你买婚房。姐姐怎么跟弟弟说话呢？你要是我的亲女儿，你就不该这么说话。什么叫榨干你的剩余价值？你看着我。 我告诉你，我跟你爸把钱从石家要过来，我们给你存着。你知道什么呀？你才二十几岁，这世界复杂着呢。退一万步说，如果将来石头有什么变化，你不用怕，你回家，爸妈钱给你存着呢，是不是？你别瞪着我，我告诉你，不管到什么时候，爸爸妈妈、弟弟永远是你最亲的亲人，只有我们仨才靠得住。 老刘，你说呢？啊，对，你妈说的对，我们两个人的钱啊，最终还是留给你们姐弟俩。妈，石磊他们家现在真的没有钱，他们所有的钱都去买婚房了，这个婚房现在还带着呢。难道你想让你的女儿结婚的时候？ 连买酒席的钱都付不起是吗？没钱可以借。再说了，他们家没有钱还房贷，你着什么急呀？我请问了，那房本上有你刘英俩字儿吗？我再告诉你一遍，我们不是在卖女儿，我跟你爸苦口婆心都是为你好。你看着我。 你现在就什么都让步，什么都向着他们家，你将来到他们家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可能有位置？你妈，你说的特别对，真的，妈妈你说的特别对。是的，如果说我结婚之前，我在他们家就已经没有地位了，那以后的日子是真的没有办法过了。那么妈，你打算给我多少嫁妆？毕竟儿子的婚房都是一次性付清的呢，那我呢？ 唯一的女儿的嫁妆，怎么着都得装满8个箱子吧。